上若色，九日静底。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，阿们。第九天，我们为普世教会及教宗的意向祈祷，求主记着圣神的感动，帮助教会团结合一。大圣若瑟，你在天主宝座前对我们的保护是这样伟大、有力和迅速。我把所有的旨意和欲望都交给你。须，大圣若瑟，记你有力的转导，求你在我们的主耶稣基督，你的儿子处，为我求得所有神行恩宠。记你的助佑，我可以对你这位最慈爱的父亲献上感恩和敬礼。须，大圣若瑟，我常愿意默观你及睡在你手中的小耶稣，当他在你心旁睡的时候，我没胆走近。求你用我的名义拥抱他，为我亲吻他的圣容，求他在我临终时送还亲吻给我。大圣若瑟，教会之主保，为我等起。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，阿们。